说这游戏，哎，南来的、北往的、哈尔滨的、香港的，都来看了啊！100块钱一次，答对奖励1000。说这游戏啦，快来啦，赶紧！说这游戏啊，100块钱一次，答对奖励1000。哎呀，大明，你这什么呀？你看，姑娘，上面写着呢。上面写着呢，数字游戏199减9等于1，100元一次，答对奖1000元，加一笔十等式成立。哦，大明，你这写反了吧？应该是加一笔十等式成立，然后答对给1000元。这意思啊，都是一样的，你理解就行了。行，大明，你这答对了，真的给1000元吗？姑娘，你看大娘都一般年纪了，还能骗人不成吗？行，大娘，我玩一次。姑娘，你行不行啊？大娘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呢？我可是咱本地的研究生呢。哦，没看出来啊，姑娘还是研究生。那姑娘你就试试吧。行，大娘，那我试试。姑娘，那先给钱。给钱？对呀，100块钱。好，给你。行，那姑娘就试试吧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姑娘，你行不行啊？看好了，你要是不会啊，赶紧走，别耽误时间。你就瞅着吧。咦，不对。199减9等于1，加一笔，加哪呢？等式成立，这也不能加不等号。哎，不会，我不玩了。还研究生呢，谁教的呀？说这游戏，100块钱一次，答对奖励1000。东来的、西往的都来啦，哈尔滨的、香港的来啦。说这游戏，姑娘。哎呀，你在这喊什么？说这游戏，你看看，这199减9等于1，这有毛病吗？阿姨，我看啊，姑娘是你脑子有毛病吗？不会就是不会的。阿姨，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我啊可聪明着呢，我啊是这10里8村啊有名的数学天才。哇，哦，还是数学天才呢。那姑娘你试试吧。行，阿姨，今天啊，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一下我的能力。姑娘，这你得先给钱。给钱？哦，100块钱一次，这么贵啊，坑小孩呢。阿姨，50行不行？姑娘，不行，你是要答对了，我要给你1000呢。阿姨，你这说的也对，这100换1000，值。我今天啊就陪你玩一次。阿姨，这个是我妈妈给我的午餐费，我可都补进去了，这一把我必须赢。姑娘，那你行不行？如果不行啊，现在还不晚。阿姨你放心，我绝对行。那行，那你就试试吧。好的，阿姨你可看好了，199减9等于1。阿姨，我可加了。行。哎，哇！阿姨，对不对？啊？你脑子没问题啊？阿姨，你要不要用你的计算机算一下，看对不对？行了行了，今天阿姨呀、啊、认输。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阿姨，这我真是没有来错哈，用100块钱换了1000，这一下我10天的饭钱都有了。阿姨，哇，今天先走了。阿姨，
你呀、啊，可别走，我明天还来找你玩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先回家了。有人，这我挣两天的钱，被他一下子拿走了，不行，我呀再看看挪地方。